干煸腐肉。梅菜扣肉，好。再来一个泡椒那个。 好了。成功了，这个傻子现在这种大都傻子，一个大的店。 今天晚上那一桌客人啊，又喝酒又喝的还挺晚了哈，又喝了一大箱酒啊。他们每次过来的话，基本上都会喝很多酒，基本上吃个160、7这个样子吧。最开始那一周是吃了200多嘛，后面连续在我们家喝了好几次的酒呢。其实我们家呢，就中午的时间点真的特别热，中午人要少一点，然后到了晚上呢，就这些人就开始来我们家喝酒了哈。 硬生生的把我们这个快餐店做成了宵夜店啊！就是到了晚上的时候，这些人就来我们家喝点酒，然后聊聊天。其实我们家也很热，但他们吹着风扇，然后就这样子，他们也不嫌弃。其实到了晚上呢，很多店里面，其实像大排档啊这些哈，很多人就愿意坐到外面，然后吹点风扇，然后喝点小酒，就这样聊天。总体来讲，他们不嫌弃。 反而就是这种氛围，就是要的那一种哈。这些客人呢，他说要的就是这种啊，晚上天气热啦，把衣服一脱，然后在这边喝点酒啊，聊点天啊，就是有那种大排档的那种感觉吧，就是晚上就很随意的那一种啊，就不会说很顾忌的那一种。如果说他们带客户啊这些啊，都会去一些比较高大上的店里面，然后房间里面去谈。如果说和朋友聊聊天这些，他们都会选择我们的店里面。 虽然说我们的店里面比较小，然后这一桌那一桌，然后全部都各聊各的啊。有的时候你会觉得，其实这个就是生活的气息啊，就会觉得真的啊，这种挺好的。这个就是真实的生活嘛，是不是？啊，虽然说熬得比较晚一点，硬生生把快餐啊做到了凌晨。